也門首都薩那受襲之後，有建築物冒煙，現場傳出祈禱嘅廣播聲。胡塞武裝喺較早前宣布計劃恢復攻擊經紅海、阿拉伯海等等嘅以色列船隻。美國總統特朗普星期六喺社交平台發文話，胡塞武裝喺過去1年幾攻擊美國同佢盟國嘅船艦、飛機同無人機，佢已經下令軍方空襲胡塞武裝喺薩那嘅基地以及導彈防禦系統，以保護美國航運空中同海軍資產，並且恢復航行自由。佢又警告伊朗立即停止支持胡塞武裝，否則要承擔所有責任。今次係特朗普重返白宮之後，美軍喺中東嘅最大規模軍事行動，空襲已經造成最少24人死亡。有美國官員就透露，空襲有可能持續幾個星期。